演绎宽演过的电视剧有《倾世皇妃》《美人心计》《隋唐演义》《新萧十一郎》等，演绎宽拥有俊朗的外形，他的五官轮廓立体不失柔软，鼻梁高而挺拔，眼神深邃迷人，整体气质高贵优雅，简洁得体，个别时刻更是略带邪气，举止间又散发着成熟魅力，被誉为古装第一美男、古装颜值天花板、天涯四美之首。 作为一名演员，严屹宽具备精湛的演技，表演天赋更是得到了业内人士的认可和肯定。他的表演富有层次，使角色更为真实可信，立体感十足。